小的时候呢，爸爸妈妈总是告诫我们要早睡早起，身体好，而且早起的鸟儿有虫吃。当然要早起才能够捷足先登了，这些呢可以说是我们祖先智慧的精华。但是你不要以为只有中国人才这么说，这个老外也有相同的说法。他们说 ，The early bird catches the worm。How did you meet Laura? Hundreds of guys are after her. It's easy. The early bird catches the worm. What did you do then? I woke up at 6 every morning and drove her to the office. The early bird catches the worm. 早起的鸟儿是有虫吃的。所以呢，如果你是一个习惯性早起的人呢，你可以说 I'm an early bird， 我是一只早起的鸟啊。但是如果说你有个同事呢，非常习惯性迟到，难得有一天早早来公司的话，你也可以嘲笑他说，You are an early bird today， 你今天来的可真早嘛。这话说呢，早起的鸟儿有虫吃是我们祖先遗留下来的智慧，但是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那么早起的虫儿是不是会被鸟吃呢？这样到底要不要早起呢？